几经波折，哈佛小子林书豪总算是回到台湾。出现在入境大厅的第一瞬间，豪迷们的尖叫声破表啦。而好小子从出关到上车这短短不到200公尺的路，在球迷的簇拥下走了超久。而林书豪回到台湾的第一件事，不是回饭店休息，而是直接现身在台北101的篮球场。耐心，我知道，你们等了很久，我很开心能回台湾，希望哦，大家没有听错哦，林书豪是用中文跟大家 say hello， 果然暑假有练过，够流利。而豪哥的魅力指数真的是凡人无法挡，除了大方和球迷们合照留念之外，最重要的是重头戏来喽，林书豪要大方送出纪念品啊。除了签名篮球之外，玩嗨的林书豪更干脆把脚上穿的鞋子也脱下来签名送给球迷。其中这位现场苦候林书豪最久但年纪最小的这位小朋友，直接获得豪哥青睐，获得签名球鞋一支。拿到鞋子有没有很开心？有。那回去要怎么办？要把它收在哪里？放在床上。放在床上，要抱着睡觉吗？要。为什么你两个都可以想到？因为我厉害，我有练球。好啊，你刚刚说鞋子跟你的号码一样，所以要穿去打吗？但是还有另外一只脚可以给我。问弟弟。这位大哥，人不能太贪心啊！你已经够幸运的了，捡到签名篮球就算了，现在连签名鞋一只你也抢到，堪称是林书豪夜访101篮球场的最大赢家。 Variety 新闻高明贤、于希杰、张建宏，台北桃园采访报道。